一些无法理解的现象，却在地球上真实的发生。这或许是你一辈子都不曾看见过的景象。今天所长带大家一起去看颠覆你们三观的8大地球奇观。我们来到澳大利亚北部的卡本塔利亚湾，在这里会出现一排排低到只有100米的怪异天象，那就是连续向后翻滚的牵牛花云。它们如同纯白的巨大圆筒，快速地滚过低空，仿佛天界的外星人在碾棉花筒。在吉尼斯世界纪录里，这种牵牛花云棍子的长度达到了1000公里。这种壮阔的场面让游客神游天外，心旷神怡。在委内瑞拉存在着地球上绝无仅有的持续闪电，这里的天气预报几乎只有一种天气，那就是雷暴。每天打雷10个小时，每0.2秒闪电一次，一年闪电120万次以上。这种连续不断的大型电弧在夜空中极为震撼。一条闪电长达5000米，长度超过40万安培，使得湖边400公里范围内深夜依然是亮如白昼。因此，马拉开波湖又被称为闪电风暴湖。周围的船将这里看作最佳灯塔，但是没有人敢住在这里，除了怕被雷劈中，隆隆的雷声也让人无法安睡。血雨是一种鲜红色的雨，在印度最南端的卡拉拉邦已经下过了很多次。然而2001年的一场鲜红的红色血雨下完后，生物学家对其进行了深入的研究，发现血水中的红色是因为其中含了一种红色的藻类。但是当2012年血雨再次降临的时候，人们依然忧心忡忡地认为这是一个坏兆头。接下来我们将去探索被宇航员发现的疑似亚特兰蒂斯文明遗址的一块神秘之地，突破你想象的地球8大奇观。在美国加利福尼亚的死亡谷，有一种能够自行移动的石头，它们好像拥有自己的灵魂，沿着不规则的轨道从一个地方迁徙到另一处。经过观察，我们可以看到，并非所有的石头都在移动，它们也不是被风吹着滚动前行，而是像长了腿一样贴地行走。人们据此否定了单纯风吹的因素，直到2014年，通过岩石录像，勉强可以通过结冰滑动来解释这一神奇的现象，但是却没有人通过实验重复成功这一现象。20世纪60年代初，一名宇航员透过舷窗欣赏地球的景色，突然他感到被地面的一只瞪大的眼睛给凝视了。仔细一看，才发现这是在非洲撒哈拉沙漠，在地面上，这是一个直径50公里、海拔400米的圆环山脉。但是撒哈拉之眼是如何形成的，至今仍然是一个谜。一些考古学家认为，这就是柏拉图书中的亚特兰蒂斯文明的遗址。接下来，我们将为大家介绍地球上被称为地狱的2个地方。地球上2个地狱一样的地方，突破你想象的地球8大奇观。1971年，苏联的地质学家在土库曼斯坦的一个小村庄里发现了一片充满天然气的地下洞穴，但是进一步的钻探造成了塌方，形成了一个直径100米左右的大坑。他们想尽办法也阻止不了有害气体的泄漏，最终只好点燃了这个洞穴。于是50年来，这里一直大火熊熊不息，尤其是在晚上，火光照亮了整个天空，就像地狱在向世界发泄怒火，因此这里也被称为地狱之门。每年都有数万人来到这里观赏地狱之门，他们尝试着在这里烧烤食物，甚至冒着1000度的高温尝试进入洞穴。在非洲坦桑尼亚的北部存在着一个充满死亡气息的纳特龙湖，这里也被当地人称为断魂湖。几乎所有因为饥渴误入其中的动物只有一个结局，那就是被这里的碳酸钠钙化成为尸体蜡像，而且永不腐烂。这些遍布湖边的鸟和蝙蝠，甚至野牛的尸体雕像，依然保持着被钙化前一刻活着的模样，仿佛是被凝固时间的灵魂。因此这里被世人称为死亡冥河，因为湖水里过饱